我一般不会出来，还有比较专业的人。如果是原住民的话，应该不是原住民。然后听他讲。降低的一个，现在看起来又很高。对啊，不要像他那个刚那个下差不多2个分钟。不要像那个，我们的这个。现在都打开。如果他退场的话。这样是Holybat跟台大吗？对啊，哦，是哦。我没有安全帽，或者你们戴头盔。没有，他们先攻啊。我可以戴，但我没有安全帽。有2个嘞。我有安全帽，戴一台就好了。不然。还有伟弟啊！我一个业界老板。高下立判啊，这个高下立判啊！你越在欧弟或做哭泣，也不要在新进站上面放空，不要在体育上面开心。我们这些配合回家喽，各位，回家喽！好了，还是你们做什么这样的机车？终于可以热身了。我已经解完所有那个副本了，可以进行到热身。看情况啊，我可以你们几个。哦，对，我应该是去3点半到8点的。人超多，人超多。因为他不是1个小时，他有晚，因为他玩完就买就等一阵子，然后过一关再等1个半小时。
抓球！等一下，还有1个人还没热身啊！哎，伟弟，打好了。